你们绝对不敢相信，这世上竟然有人会在神秘莫测的深洞里钓鱼。一旦钓到什么诡异的东西，那可真的是会吓死人的。而这位勇士不是别人，正是咱们的库里拉。他可是拥有30年飞行经验的33岁空军老鸟。今天为了展示他的大胆和独特，库里拉打算用树叶来擦屁股，给大家露一手。话不多说，库里拉这次突发奇想，要在一个幽深的大洞里碰碰运气。他刚把鱼竿甩下水，不到2分钟，鱼竿猛地抖动起来，鱼线瞬间紧绷，浪花四溅。只见一条鱼儿猛地跃出水面。这种鱼被称作伦巴特鱼，当地人非常熟悉，长约15-16厘米。虽然不大，但对于常常无功而返的库里拉来说，这已经是一次破纪录的战果了。他兴奋地高喊，让远处的钓鱼大师川西也来看看他的战绩。然而，资深钓鱼专家川西却表现得非常镇定，他也感受到了自己的鱼竿有了动静。在冷静操作一番后，一条比库里拉的还要大的伦巴特鱼被他轻松钓上岸。接下来，川西找到了一旁的小坑洞，准备施展他的拿手绝活——声波引鱼法。泥水汹涌，不到半分钟的时间，川西的鱼竿再次频繁点头。这次是一条顽强的大块头，他与拥有60年钓鱼经验的62岁川西展开了一场力量角逐。最终，这条纹路漂亮，估计有1斤多重的大鱼还是没能逃脱川西的掌控，被他轻松降服。库里拉看得目瞪口呆，心生羡慕，忍不住也伸手想尝试一下。而这时，川西笑着对他说：“乌龟照镜子。”逗得库里拉哭笑不得。他决定再回去试一下，也许这次能碰上更大的鱼。没想到，库里拉真的又有好运降临。不久，又有一条小鱼上钩了。虽然体型依旧无法与川西的大货相比，但总算是有所收获。就在此时，川西又一次创造奇迹，在新的小坑洞里成功钓起了一条超级大货，引起围观的一片惊叹。相比之下，库里拉的小鱼显得格外黯然失色。但正如俗话说的，老牛进家，小牛学样，这也是一种进步，不是吗？